催油门，当场测试分贝。经过机器取样测量，果然噪音超标违规，不止两轮被抓到，接下来这辆东瀛战神也被逮到太吵。被称作东瀛战神的 GTR 被远景拦下，乖乖到检测点检验，当下测得121分贝，比标准值95分贝多出了26分贝，当场开罚3600块。桃园警方在3号凌晨和监理站合作，在桃园市丰和公园执行进城专案，总共拦查了21辆的汽机车，包括东瀛战神 GTR 在内，总共就有17辆的排气管噪音都超过标准，全部开罚。桃园市从去年9月22号就公告，改装排气管从标准罚改为行为罚，只要违规行为属实，就能够开罚3000到3万块。公告后，警方联合稽查，就逮到大约400件违规，拍照函请环保局复验的更多达2700件。TVBS 新闻廖宗庆桃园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